注意看，阿 Sa 一脚油门才刚要靠近老哥，却是被老哥突然变道下高速的行为弄得猝不及防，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把道奇充电器当做拖拉机来开。只是这一下速度受到了极大的影响，那他还有机会再次跟上老哥吗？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是怎么个事儿。警灯一开，悠哉悠哉，赶快去拿纸，坐稳就开始。欢迎收看《最后的自由》，讲美国老哥最后的自由。现在 FHP 佛罗里达州的阿 Sa 配皮托内盯上了右侧的这辆奔驰，原因也很简单，就是这老哥的车窗膜颜色过深。因为这个原因被难停，在阿美迪卡是极为常见的事情。毕竟有的人开局自带吉利服，再配个掩体，确实有些过分。所以阿 Sa 决定让老哥靠边停车，看一下究竟是什么情况。阿 Sa 才刚打开氛围灯，这老哥连演都不打算演，立刻一脚油门变道，开始跑路，看上去非常心虚。还好没演，这才没走几步，就看见另一位阿 Sa 在前方的不远处。眼看匹配才刚开始，就被阿 Sa 上强度，这样再拖一会儿，不得有更多的阿 Sa 来协助。为了避免体验佛罗里达州的群狼战术，老哥不敢耽误一点，立刻开始加速，必须要在更多的阿 Sa 赶来之前分出胜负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老哥是何等人物，上战力表。好，这老哥居然是位5星大佬，果然是佛罗里达不养闲人。老哥的这个技术足够阿 Sa 喝一壶的。不仅如此，这老哥的座驾也不简单。老哥所驾驶的是一辆奔驰 C300，虽说国内同样有卖，但极为罕见。这款车搭载 2.0T 4缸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马力258，100加速大约7秒，最大扭矩370牛米。虽说在数据上比道奇充电器差了不少，但此刻老哥已经达到了200公里的时速，外加路上不断出现的 NPC， 让阿 Sa 一时半会儿找不到机会下手。与此同时，为了避免老哥产生过激的反应，只能暂时保持一个可控的距离，跟在老哥身后，等到 NPC 变少就可以随时动手。但是这一点就能看出来，阿 Sa 这辆车的动力还有所保留。不过老哥明显不想给阿 Sa 这样的机会，率先发动的进攻。此刻阿 Sa 跟在老哥身后，模仿着老哥的跑法，两人一前一后超过一众 NPC， 可谓是相当丝滑。两人的距离始终保持在30米左右，进可攻，退可守。这道奇55开的称号果真不是白来的。看着身后怎么都摆脱不掉的氛围灯，老哥明显有些着急。按照这样拖下去，恐怕难逃被贴贴的命运。就在这时，看着前方的道路指示牌，老哥发现了机会，他故意从左侧超车，让阿 Sa 以为他会继续直行。就在即将错过出口时，他却突然向右变道。这一番操作，他甚至连刹车灯都没亮一下。与其说是临时起意，更像是早有预谋。阿 Sa 没有想到自己的操作还没开始，却率先被老哥摆了一道，这口气根本忍不了一点。于是他硬着头皮将道奇充电器开成了道奇拖拉机。与此同时，也不忘记呼叫队友支援。还真别说，老哥的这番操作可谓是效果极佳，哪怕是阿 Sa 第一时间进行了补救，但是耽误的时间也足够老哥跑出500米以上的距离，而且这还是已经下了高速，前方的岔路极多，很难判断出老哥走了哪条路。但是一想到老哥只用一招就将自己搞定，阿 Sa 就气不打一处来，就这样让老哥走掉了 FHP 的面子往哪里搁？于是他也顾不上路上的 NPC， 直接油门焊死，把氛围灯的声音开到最大。这一举动将大老远的 NPC 都吓进了沟里，生怕阿 Sa 转移目标。但尽管如此，转过弯的阿 Sa 在前方的大直线上依旧看不见老哥的尾灯，就算是再心不甘情不愿，也不得不承认将老哥跟丢的事实。随着肖心的小曲响起来，阿 Sa 也开始安慰自己，与其逼自己一把，不如放自己一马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该下班时就下班。阿 Sa 认为，虽说这老哥只用了一招就将自己甩掉，但两人的技术却是相差不多。这老哥只是运气较好，再来一次可不一定能行。这个时候肯定有人要说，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这话是没错。但这老哥的运气真的好吗？这还真就不一定。因为在20分钟后，事情出现了转机。下班回家的路上，阿 Sa 听到了队友传来的消息，队友称有一辆灰色的奔驰在转弯时被 NPC 给撞进了沟里。NPC 吓得连忙报沟，但是奔驰里的老哥却是不见了踪影。队友让阿 Sa 前往现场去指认一下，是不是他刚才跟丢的那辆车。听说是灰色的奔驰，老哥又躲了起来。阿 Sa 知道这十有八九就是跑掉的老哥，真没有想到这都能反转。而当阿 Sa 赶到现场时，已经有数十位阿 Sa 在此等候。定睛一看，前方这辆停在草地里的奔驰正是老哥的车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抓人拼的不一定是车速。然而光找到车，事情还没有结束。很快，阿 Sa 便用无人机发现老哥躲在树林的深处，于是几人分头行动，绕到老哥前方进行抓捕。尽管老哥已经走了很远，但又怎么跑得过道奇充电器和无人机？就连车里的汪汪队都急不可耐，甚至一度发出了驴叫。
就这样，在经过了几分钟的挣扎后，老哥终究没能走掉，失去了自己最后的自由。一位5星大佬就此陨落。经过调查，这位老哥名叫有点长。这位老哥22岁，他的驾照早已被吊销。除此之外，他的车里还发现了大量的管制药品。就这样，随着这位老哥失去了自己最后的自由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关于本期的内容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讨论。在此友情提醒各位，本视频为反面案例，请千万不要模仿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最后的自由，我们有缘再会。